有随机拆列。这是一个草莓熊的盲盒，这么搞的。是什么？这么粉的蝴蝶结，哎，它还有个碗。哦，我是这个棉花篮子，棉花篮子。它都不是草莓熊，是这样的。出草莓熊的盲盒，但是只是没有出到草莓熊。棉花篮，这是啊，这是香薰哎！我家里地上以前就有这个地毯，但是因为被弄脏了就没有。这是一个这样子的感觉，一个鬼，伸着舌头的一个鬼。走，等会儿就用。而这种香薰一般都很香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家里养宠物，我一般就会用这种香薰，因为它很香，可以出浴的。好的，这是海绵宝宝的什么？哦，我知道这是海绵宝宝的蒸汽眼罩呢，还以为是盲盒怎么样？我看看，还好晚上睡觉没人看，不然这样有点滑稽了。这又是我刚刚觉得好重啊，这个啊，哇，它居然是。蛋黄酥，因为它这里面标红肉了，应该是自己做的，试一下，有点漂亮。最后一个是这个，哇，好重，两针还没拆。那毕竟这是我的照片儿，吧。这是我写的，我还记得。哇，这是20年吧，还是21年？韩页不能给你们看全部。哇，真的很久。放我的小卡是吧？好羞耻啊！哎，小袋子，我到家子。这是一张像海报。就是这么的松弛，透卡透光就能看到什么？收上去，收起来。然后这只是我就随便挑几个出来，然后看一看。拜拜。